演说垮就垮的女明星，第一位陈红，内地第一美，还是中国第一代琼瑶女郎。年轻时她的美是公认的摄人心魄，如今年纪渐长，脸部松垮，老态尽显。第二位娄艺潇，出道时脸部饱满，自然妥妥的小仙女，某次综艺笑容看起来很假，脸部僵硬，下巴处凹凸不平，让人感觉不可思议。第三位关之琳，年轻时被称为香港第一美人，颜值秒杀一切，号称富豪杀手，如今59岁的她容貌不在，脸部下垂不少。第四位张萌，曾经出演卫子夫的角色，几个镜头很惊艳，一直都是颜值与演技并存，如今整容后脸僵硬垮掉，淡出大众视野。第五位陈德容，年轻时候是琼瑶剧中的绝世美女，琼瑶还为她量身打造了角色，不过随着年龄增长，皮肤松弛，脸垮了。第六位黄奕，当年的李玉湖古灵精怪，单纯可爱，明明不是科班出身，只一部剧火遍全国，如今的她整容后遗症，脸僵笑起来都很困难。最后一位蒋雯丽，霸王别姬里气质独特，媚态十足，如今年过半百，身材保持不太好，脸部也显得苍老，再也没有往日的灵气。你还知道哪些垮脸明星？